第121章地阶斗技，燕分是浪尺。气氛有些沉重的大厅，几道人影坐于其中，那位与萧炎有着不小瓜葛的穆里也正好在场。大厅的首位之上坐着一名面目略微有些阴沉的中年男子，手指在桌面上轻轻敲了敲，他率先开口，打破了屋内的沉默。刚才接到消息，今天派出去的搜寻队伍有一支2人小队在魔兽山脉中部的位置失去了踪迹。中年男子有些嘶哑的声音在屋内缓缓地响起：父亲，他们或许是应该遇见了魔兽的袭击吧。随意地笑了笑，穆莉接口道：遇见魔兽身亡的这种事在魔兽山脉很正常。听穆莉的称呼，这位中年男子原来正是狼头佣兵团的团长木蛇。若是遇见魔兽袭击，那应该会残留一些痕迹，不过前去接应的佣兵在搜索了那2人所负责的区域之后，却并没有发现半点战斗痕迹。如果排除掉失脚掉落悬崖这种佣兵菜鸟才会犯的错误，我想他们应该是受到了别人的袭击，那些消失的战斗痕迹恐怕也是那人所为。摇了摇头，木蛇淡淡的道：你不会怀疑是萧炎下的手吧？闻言，穆莉微微一愣，旋即摇头道：我与那家伙交过手，凭他的实力，想要在他们反射信号弹之前杀掉2名5星斗者的佣兵还有些不可能。不管是不是他，明天再派一些人去那个区域谨慎地搜索一番。木蛇沉声道：天性犹如毒蛇般谨慎的他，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小小的漏洞。也好。摊了摊手，穆莉倒是无所谓的点了点头。你从山洞中搬运回来的食盒现在打开了没？目光在大厅扫视了一圈，木蛇话音一转，忽然询问道：食盒要是在萧炎手中，虽然我已经请了青山镇最好的锁匠来，不过看情况似乎希望不大。穆莉皱眉道：若实在不行，那便试试强行打开吧。能够在山洞内随意地摆放70多万金币以及一些珍稀的药草，那位前人的实力应该不会低，他遗留而下的东西也应该不会是普通东西。木蛇拳头紧了紧，目光中掠过一抹贪婪。点了点头，穆莉舔了舔嘴，低声询问道：父亲，关于小一仙，你打算如何？你能知道他在山洞中得到了什么东西吗？见到穆莉无奈摇头，木蛇眼眸微眯，摆了摆手，沉吟道：暂时先别动他，那女人在青山镇名声太响，若是贸然行动，恐怕会惹起那些独行佣兵的反感。难道就这样让他安稳地待在万药斋？嘿嘿，想要过安稳日子自然是不可能。明天让人散播谣言，就说小医仙在得到了某位强者的遗物，而遗物的很大可能性便是玄阶的斗气功法。阴声笑了笑，木蛇冷笑道：那小医仙虽然有一身好医术，不过自身实力太差，而且这世界上的人可不全都是善人，总有些贪婪的家伙会想办法从小医仙手中取得那所谓的遗物，而如何应付这些人，便让他自己头疼去吧。这招不错，如果最后连万药斋也被这遗物给打动了心的话，那小医仙的保护伞也就荡然无存了，哈哈，到时候要抓住他易如反掌而已。穆莉嘴角泛起一抹得意，大笑道：微微点了点头，木蛇手掌轻轻摸着耳朵下方的一处伤疤，淡淡的道：小医仙没有什么威胁，我最担心的还是你口中那位叫做萧炎的小子。笑脸滞了滞，穆莉眼中闪过一抹狠厉。小年龄便能到达斗者2星之上的级别，他的潜力很强，最让我注重的还是那年龄不过20的小子，不仅没有半点少年该有的张狂，而且竟然还能把自身真实实力隐藏得那么深，若不是在最后的生死时刻，恐怕任谁都猜不到他竟然能一掌将你轰退。随着木蛇声音的缓缓锁续，一抹阴冷的杀意涌上了他的脸庞。这种潜在敌人一定要在他未成长起来将他毁灭，否则日后他的报复我们承受不起。手指紧紧地点在耳下的伤疤处，木蛇寒声道：回想起山洞中萧炎在绝地的险境中竟然还能冷静地选择最完美的突围方式，穆莉手指便是微微一颤，拥有这种敌人真的很让人寝食难安。明天我会把搜寻的队伍扩充1倍，而且悬赏的报酬也会提升2倍，
一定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把那家伙给寻出来。紧紧地握着拳头，穆利森然道。望着那对付一个仅仅10多岁的少年都要如此戒备的父子，大厅内的狼头佣兵团高层心中顿时有些嗤之以鼻。不过在面目上，他们依然是恭声地接下了命令。奔腾的瀑布重重地撞击在岩石之上，顿时携带着轰雷般的闷响，便是回荡在了小小的山谷之中。站在瀑布之下的湖泊旁，萧炎望着那被插在瀑布冲击流之下的10根巨大木桩，不由得苦起了脸庞，对着身旁的药老苦笑道：“老师，你不会想让我去那下面修炼吧？”回答正确。微微一笑，药老含笑道：“我早就说过，不要以为地阶斗技和玄阶斗技一般，谁都能够学习。想要修炼这种级别的东西，你必须达成某些所必备的条件。把玄重尺给我。”伸出手来，药老从萧炎背上取下了那怪异的黑色重尺。本来在萧炎背上重如千斤的重尺，到了药老手中，却只不过是让得他的手臂微微下沉了一点。扬了扬巨大的黑尺，药老笑眯眯地问道：“看过真正的地阶斗技吗？想看吗？”闻言，萧炎眼睛猛地一亮，脑袋点得如同小鸡啄米一般，淡淡一笑。药老手持着漆黑重尺，身体缓缓地升空而起，当身体逐渐到达湖泊中心后，方才缓缓停止。低头望了望那与湖面有4、5米的距离，药老抬起头，看着面前那条犹如银龙般的巨大瀑布匹练，缓缓地吐了一口气。药老眼眸微眯，片刻之后骤然睁开，顿时一股萧炎从未见识过的恐怖气势，犹如苏醒的巨龙一般，猛然自药老体内翻腾而出。在这股气势面前，药老脚下的平静湖面猛然犹如沸腾了一般，不断地翻滚着白色水泡。沸腾的水泡从药老脚下开始蔓延，最后足足将湖面完全占据之后，方才停止了扩张。目瞪口呆地望着湖中的异象，萧炎心中一片震惊。现在的药老和以前那种淡然慵懒的老者模样截然不同，此时的他犹如那从刀鞘中隐隐露出的一股森寒刀芒，那股凌厉的气势让得人几乎不敢直视。恐怕这才是真正的强者吧。嘴中轻轻地呢喃了一声，片刻之后，萧炎的眼瞳瞬间变得炽热了起来。他相信日后的某一天，他也能达到这种级别。湖面之上，药老淡然地缓缓抬起手中黑尺，尺面之上那些曾经让的萧炎颇感奇异的特殊纹路，在此刻却是散发出了火红的光芒。尺面划过虚空，周围的空间竟然变得有些虚幻与模糊了起来。紧紧地握着变得犹如夕阳般火红的黑尺，药老嘴中发出了一声低沉的轻喝，身形乍然而动，脚掌在虚空缓缓一踏，一道残影在夕阳的照耀下震撼人心地显现而出。震惊地望着虚空上的残影，萧炎半晌无语。他没想到药老的速度竟然恐怖如斯。残影逐渐消散，药老的身形却是犹如瞬移一般的出现在了那足足有10多丈宽的巨大瀑布之下。与那悬挂的巨大瀑布相比，药老渺小的身体就犹如是画卷上的蝼蚁一般，极不惹人注目。然而就是这道蝼蚁般的渺小身影，此刻却是带起了比这瀑布还要恐怖的威势。瀑布冲击而下所带起的巨大风压，却是未能让那具看似单薄弱小的苍老身体动上分毫。猛然前冲的身子瞬间顿住，脚尖在虚空一蹬，身体在半空旋转180度。药老手中黑尺光芒越来越盛，到的最后，那股强烈的光芒竟然让得萧炎不得不虚眯着眼睛。地阶斗技燕分式浪尺。空旷的山谷中，一声犹如闷雷般的爆响骤然炸起，紧接着一股汹涌的热浪几乎扩散到了整个山谷之中。轰！宽阔的湖泊表面之上，轰然间无数水柱冲天起，极为壮观。漫天水柱之间，一道巨大的红芒突兀闪现，红芒所过之处，水柱立马烟消云散，取而代之的是弥漫的水雾。砰！红芒犹如一股惊鸿，闪电般的掠过湖面，荡起足有10米高的水浪，然后重重地轰砸在了那奔腾而下的瀑布之上。轰轰轰！巨大的炸雷声在山谷中不断地回荡着，无数碎石
纷纷从岩壁之上掉落而下。双手捂着耳朵，萧炎张大着嘴望着这记攻击所造成的声势，半晌之后艰难地咽了一口唾沫，目光猛然转向瀑布之处。然而此时弥漫的水汽却是将视线完全遮住。一阵狂风从湖面中吹拂而出，谷中的水汽迅速消散，水雾之后的巨大瀑布也终于是缓缓地露出了真容。睁大着眼睛望着现身的瀑布，萧炎呆滞片刻，然后缓缓地闭眼，深吸了一口凉气，脑袋之中涌上一股眩晕。此时的瀑布庞大的水流竟然已经生生地被砍断而去，瀑布之后的巨大岩石上一道10多丈长、3、4丈宽的沟壑刺眼的闪现，在沟壑的边缘处，无数道细小的裂缝蔓延着整个石壁，看上去犹如爬山虎一般。悬崖之上的瀑布水流在停滞了足足20多秒后，方才继续缓缓地流淌而下，而那岩石上的巨大伤痕也是逐渐地被隐蔽了起来。这就是地阶斗技的威力。手掌轻揉了揉胸口，萧炎被堵得有些慌。半空之上，药老缓缓地降落而下，望着满脸惊骇的萧炎，淡淡一笑，苍老的手指轻轻点向他的额头，顿时大量的信息便是灌注而进。燕分式浪尺，地阶低级斗技，炼制大成，劈山断浪，举手投足。简简单单的介绍，却是蕴含着莫大的威能与狂气，这让萧炎兴奋得有些头晕。将手中的玄重尺插进地面，药老拍了拍手，对着瀑布下面的10根巨大木桩扬了扬下巴，微笑道：从今天开始，你需要顶着瀑布的激流来修炼，只要你什么时候能够在第10根木桩下坚持劈砍水流300次，那么你便能初步的运用燕分式浪尺。不过切记，以你的实力，顶多只能使用1次燕分式浪尺，若是强行使用第2次，那你将会受到极为严重的内伤，到时候说不定还要影响以后的潜力，所以不到关键时刻不要随意动用。话到最后，药老的声音隐隐有些严厉。点了点头，萧炎顺着药老的视线望着瀑布之下，那里的水流砸在巨石上发出的轰隆隆声响，让得他打了一个哆嗦，干笑道：那么强大的冲力，若是没有斗气的防护，恐怕进去就得被砸晕吧。或许吧。摊了摊手，药老笑眯眯地对着萧炎伸出手，修炼的时候必须佩戴玄重尺，而日后你要使用燕分式浪尺，还全得全依靠它。没有这东西，这地阶斗技的威力恐怕仅于3层了。还有，把你身上回气的丹药全部交出来吧，这种修炼并不需要那东西，你需要完全依靠自身的斗气回复。药老将萧炎的那戒径直取了下来，微笑道。望着被药老收缴而走的所有储备，萧炎无奈地扯了扯嘴，转头望向那瀑布下的巨大木桩，狠狠地咬了咬牙。小爷什么苦没吃过，难道还会被你给难住了不成？为了地阶斗技，拼了！咬着牙怒吼了一声，萧炎脱去衣衫，然后矫健地跃上一块巨石，张牙舞爪地对着第1根木桩跃去。轰！双脚刚刚挨着木桩，还来不及斗气护体，巨大的冲击水流便是狠狠地撞击在身体之上。萧炎只觉得背肩一疼，凶猛的冲力便是将他毫不客气地踢进了湖泊之中。从湖泊中钻出脑袋，萧炎吐了一口灌进肚内的湖水，怒喝道：今天和你耗上了。吼完之后，萧炎爬出湖泊，再次跃上巨石，然后恶狠狠地冲上木桩。轰！操你奶奶的！轰！妈的！轰！盘坐在湖泊边的巨石上，药老望着那凭着一股倔劲不断与瀑布较劲的少年，淡淡一笑，老眼中掠过一抹欣慰。